作为地震大国的日本，地震预测是长期以来的夙愿，以现今的科学技术仍然很难去断定哪年哪月哪日会发生地震，但掌握高发生机率地点和捕捉震前征兆的技术确实在进步。日本政府公布的地震资讯显示，未来30年发生南海海槽巨大地震的机会率是60%至90%以上，而发生首都直下地震的机会率大概70%。这些说法虽然缺乏具体性，难以作出应对，与其说这些是现代科学的极限，不如说是向大众呼吁那时的最理想表达方式。最新日本今集以日本的地震预测研究为主题，看看专家用什么方法去进行相关研究。如果不以呼吁大众为前提，就可以更加深入了解各种研究在学术层面得到什么成果。在介绍最新地震预测研究之前，不如先看看一个古典的方法——地震空白域。有关预测地震，地震空白域是一个常见的概念。从字面上来看，可能会误会以为是指一个不会发生地震的地方，但是实际不是这样，反而是指将来发生地震可能性很高的地方。沿着板块边界反复发生的板块间地震，从长期来看，它的震源倾向沿着海沟轴呈带状排列。在这个地震发生带里面，虽然周围已经发生过大地震，但如果存在仲未发生地震的区域，这个区域就会被认为将来发生地震的可能性会很高，这些区域就会被称为地震空白域。地震空白域是地震预测里面一个古典而且重要的手法，用在以几率评估大地震发生的可能性。不过这个方法没有具体确定发生的时间或者地震的规模。另外，地震空白域这个术语有不同的含义，经常会被混淆，所以要注意。一般来讲会分为三种。第一，空白域是指大地震未破裂的区域，亦都被称为大地震的缺口。虽然板块边界会反复发生大地震，但一次地震所造成的断裂通常只是占板块边界的一部分，相邻的区段将会由另一次大地震造成断裂。好似咁样，多个大地震依序令板块边界断裂，当地震区域被填满嗰阵时，一个地震活动嘅周期就宣布结束。所以如果喺近年大地震里面残留仲有未破裂嘅区段，咁样就必须被视为下一个大地震嘅候选地。若果将过去地震嘅震央同埋震源区标示喺地图上面，喺多个地区都可以确认到大地震嘅震源区域几乎唔会重叠。而且好像填补空白一样，地震会接连地发生。第一类空白域为地震发生的长期预测提供了有用的资讯，这样是因为一般认为固有地震模型大致适用于板块边界或者活动度高的活断层系。不过这样亦受到本质上的限制，例如好像北海道外海一样，一旦所有空白域都被填满，就没办法判断下一个发生的地点。第二类空白域是指出现地震活动平静化的区域，在平时观察到一定程度地震活动的地区，有时会发生地震活动在一段时间之内异常降低的现象。在这个平静化现象通常会持续几年至到十年左右，由于随后曾发生过以该区域的一部分或者全部为震源区域的大地震案例，所以作为中长期地震前兆现象之一而备受关注。著名的例子包括茂木清夫博士所指出的关东大地震发生之前的 Donut Pattern， 这个是指震源区域周边的地震活动变得活跃，而中心的部分反而呈现平静化的现象，这样就被视为第二类空白域的具体案例。不过必须注意的是，研究人员对于第二类空白域的定义和解释都有不同，目前还未确立明确的统一定义。而第三类空白域是由部分研究人员提出的新概念，指的是在地震带里面长达几十年以上地震活动低落的区段，被定位为兼具第一类和第二类空白域性质的中间概念。不过它实际的状态和定义都未必明确，目前学界还未达到共识。地震空白域这个概念之所以广为人知，是因为一个科学家用它来预测东海地震。
1976年，石桥克彦博士在一场专家会议上提出警告，根据地震空白域的分析，东海地区很可能会发生大地震。日本政府非常重视这个警告，第二年就成立了专门的东海地域判定会，并在1978年制定了大规模地震对策特别措施法，为可能发生的地震去做准备。虽然这项预测已经过了40多年，东海地震到现在还未发生，但这样并不是表示以后都不会发生。科学家近年更加指出，东海地震可能会同附近的东南海地震、南海地震一起发生，形成更大规模的灾害。我们仍然要保持警觉，做好防灾准备。在不同资料里面可以发现，秋田和四国近海等区域属地震空白域，可能在不久的将来发生地震。不过具体的日期和规模不可以用这个方法去计算或者推测。另外也要注意术语的意思，第一类空白域和第二类空白域在本质上是不同的现象。第一类空白域是指空间上的未破裂领域，第二类空白域是指时间上活动降低的状态。最好分别理解为大地震的缺口和地震活动的平静化。跟住落嚟就介绍日本国内的地震预测手法，它的特征和未能投入实际服务的原因。地震是地下岩盘破坏导致地面摇晃的现象，物质破坏就会造成电磁波，但其实不只是破坏的瞬间，早在前一个阶段就会产生各种电磁现象的变动。在地震发生之前，地下的应力变化有时会导致水，即流体流入岩盘之内。由于地下的流体处于电离状态，这样就等同于有电流流动。一旦电流流动，就会产生电场、磁场和电磁波，出现异于平常的观察数值。这个异常数值即是地震的前兆现象，亦都是支持地震预测的有效数据。地震电磁学是一门透过分析地震发生之前所观察到的电磁现象变动来预测地震发生的学术领域。作为地震先兆所产生的电磁现象，包含了流经地面的电流变动、地球磁场变动、电离层里面的电子数变动、大气电场变动等等。世界各地已经累积了相当多的数据，从这些数据里面筛选出和地震有显著相关的先兆现象，并加以密切的关注，藉此进行短期地震预测。这个就是地震电磁学所用的方法。很多国家和地区都关注地震前的电磁现象，希腊、意大利、俄罗斯、美国、台湾等等地方研究都非常盛行。特别是希腊利用测量埋在地下的直流电极间电位差的 VAN 法，相关人士声称多次成功预测规模5以上的地震，取得了显著的成果。不过由于这个方法在日本受到火车等人为杂讯的影响很大，所以日本认为难以透过观测地电流来进行实际研究和投入服务。美国曾经利用 UFO 频段磁场变动进行地震预测研究，1989年发生在加州旧金山周边洛马普列塔的规模 7.1 巨大地震，造成各项基础建设损毁，成为地震电磁学备受瞩目的契机。史丹福大学的史密斯教授发表了一篇关于地震前 ULF 频段磁场变动的论文，指出相关方法对预测地震的可能性。根据这篇论文，在地震发生之前的12日 ,ULF 频段磁场强度上升，跟着一度下降之后，在发生地震前夕再次急剧上升，磁场变动在地震前后确实有非常明显的变化。1995年发生的阪神淡路大地震造成严重伤亡，地震学者就尝试以 ULF 频段磁场变动进行地震预测研究，针对1995年的鹿儿岛县西北部地震进行了 ULF 频段磁场数据的分析。结果显示同先前的研究相同，在地震大概两个星期之前发现了 ULF 频段的异常。著名的学者有福布克治教授，他在关东近郊设置了多个 ULF 频段观察点，目前主要分析来自千叶县玉市、茨城县道夫群美浦村和石冈市茨冈的气象厅地磁观察所的数据，涵盖了以房总半岛为中心的南关东范围。
收集磁场数据进行研究嗰阵时，需要面对工厂、火车、汽车等等人为杂讯嘅影响，主要利用深夜1:30至3:30时段嘅数据，以避免数据受到杂讯影响。另外，日头太阳活动会引发各种电磁现象，成为 ULF 频段磁场嘅杂讯源，咁样亦都系用深夜时段数据嘅理由之一。在地震规模和观测点距离上都有限制，如果是规模6的地震，观测点到震源的距离要在大约60公里之内，而规模7的地震就要在大概100公里之内才可以捕捉到异常。首都直下地震位于现有监测网的有效范围之内，不过因为准确度的问题，目前暂时未能投入服务。地球上空大概60至1000公里那里，有一个叫做电离层的区域，存在很多大电粒子。目前已经知道发生大地震的前夕，这个电离层里面的电子数量会产生变化，透过观测电离层的异常现象，有望可以预测地震。在地震发生之前，地下的岩盘会承受巨大的力量，并且开始产生微小的龟裂，这个时候岩石内部会形成电子脱离后被称为电洞的空隙。当邻近的电子为了填补这个电洞而移动的时候，在第二度又会产生电洞，电子跟着就会再移动，透过反复进行这个连锁反应，电洞就好像接力一样这样朝着地表移动。当抵达地表的电洞累积之后，会在大气里面产生电场，这个电场和地球磁场互相作用，就会将位于遥远上空的电离层的电子吸引去到震源地的正上方。电离层的电子数量增加本身并不罕见，受太阳活动也都经常会发生，不过两者之间存在决定性的差异。如果起因是太阳活动，电子增加的区域会在空中移动，而另一方面，如果起因是地震，就会持续停留在震源地的正上方。目前就致力于利用这个差异作为线索，透过检测电离层异常来作识别地震先兆的相关研究。2011年的东日本大震灾令到利用电离层异常进行地震预测的研究有了突飞猛进的发展。在地震发生的20分钟之前，电离层就已经出现了征兆，当日确认到东北地区上空的电离层发生了电子密度异常升高的现象。图一是针对东日本大震灾发生之前一个钟、20分钟和1分钟东北地区上空电子数变化进行分析的结果。在这些时间点，地面都还未有发生震动，而图二就显示了异常程度大小和地震规模的关系。研究发现观测到电子密度变化大小具有规模相依性，如果确认了这个关系，或者可以为在地震学界长年的这个争论，地震在发生之前是不是已经可以知道它的规模有多大，来提供一个解答。这个异常现象是透过分析阪神淡路大震灾之后，在日本全国设置的 GPS 观测网 GEONE 才可以得到相关数据。在最早指出这一点的就是当时是北海道大学教授的日志幸介。根据他的研究，发现了地震发生前夕上空电子密度产生变化的这个现象。日本地震预知学会会长长尾年公博士长年研究这个领域，他表示自东日本大震灾以来，国内外规模8级以上的地震里面已经反复观测到同样的电离层异常，虽然造成大量牺牲者的震灾反而推动了地震预测研究的进展。这件事是很讽刺，但透过提高基于科学根据的预测可能性，希望在下一次巨大地震里面可以拯救更多人。这一项短期临震预测的研究也都遭遇到困难，同磁场变动的研究相似，电离层的电子密度受到太阳活动强烈的影响，同地震无关的变化也都每日在发生，所以要精准地去识别地震前特有的先兆的技术是不可以缺少。采用 AI 来学习大量未发生地震的模式，有望可以降低误判的情况。相关研究目前亦都在进行，一旦成功就可以在大地震发生之前20分钟就收到警报，有充裕的时间进行准备和逃难。
刚才介绍了希腊采用 VAN 法的事例，其实准确度并没有想象之中那么高。如果满足以下全部三个条件，就判定为预测成功。在预测的范围时间里面发生地震，在预测震央大概100公里范围之内发生，规模和预测震级的误差在加减 0.7 以内。根据这些标准， VAN 法的预测成功率是有 60%。 另外，在希腊发生的规模 5.3 以上的地震里面，大概有60%是事先被预测到的。但是去判断是否成功的条件是可以以人为去调整，如果将条件放松的话，准程度就会提高。关于从检测到信号至到地震发生的时间差，直到几年之前被认为是检测到信号之后的两个星期至到几个月，曾经被指出精度不足。但近年来已经确认有多次在出现特定信号之后几日之内发生地震的案例，预测精度有所提升。虽然目前尚未解开为什么是几日之后的机制，但是这些成功的案例正在累积。虽然是这样说，假设日本建立了预报机制而准确度只有60%，若果要透过广播来呼吁避难，估计未必所有居民都会接受，甚至可能会投诉这个会是妨碍日常生活。将个话题拉返返嚟日本，2024年8月8号下午4点43分左右发生了震央位于日向滩规模 7.0 级的地震。根据过去的数据，在发生过规模 7.0 以上的地震的1437个个案里面，有6个案例是在7日之内发生了规模8级以上的巨大地震，其中亦都包括2011年东北地方太平洋近海地震发生之前的两日曾经发生规模7等级的地震的案例。综合以上结果，在包括静冈县在内的南海海槽地震预想震源区域，判断会发生大规模地震的可能性比平时更加高。如果发生最大规模的地震，县内广大范围可能会发生强烈摇晃或者巨大海啸。同一日，气象厅在下午7点15分就发布了南海海槽地震临时情报，巨大地震注意，太平洋沿海地区纷纷作出应对，例如和歌山白滨町的海水浴场相继关闭，其他活动都陆续终止。结果截至目前为止，南海海槽巨大地震并没有发生。在同一年的8月15号，政府宣布了结束临时情报的通知。在这段时间适逢遇难节，即是盘节，不少人感到不安，实际的生活亦都受到影响，事后估计造成高达大概5亿日元的经济损失。所以地震预报机制的准程度对日常生活产生严重影响。根据目前的科技水平，仍然未可以在实用层面准确地去进行地震预测，就算是天气预报亦都做不到完美。之前介绍过的磁场变动方法准程度大概有40%左右，而电离层异常和其他地震预测技术在学术层面虽然已经有一定的成果，但准程度都是不够，不可以去建立成预报机制去广泛地使用。正因为基于科学方法的地震预报尚未实用化，反而造成了一个误会，令一般市民以为地震预测研究没什么进展，或者只是获得未来30年之内有80%机会发生南海海槽巨大地震这种抽象而且难以去应对的资讯。期望日后随着人工智能的发展和研究的进步，在不久将来可以建立实用的预报机制，减少地震所造成的损失。